他不知道，我暗恋他10年，我们的婚姻开始于傅爷爷的催婚。傅令生找到我说要协议结婚。如果乔小姐不介意的话，我们可以合约结婚，为期3年。等协议结束之后，我们再以性格不合为由离婚。你觉得怎么样？我可以。如今合约还剩1个月就会到期，可我舍不得这场婚姻，因为我还是很喜欢他。傻笑什么呢？令生，我们的合约就要到期了，你愿意和我续约吗？到时候再说吧。不拒绝，这是答应了。虽然傅令生一直对我态度冷淡，但我相信没有火舞不化的兵。令生，你看，这是我做的极光攻略，从这条路一直往上，到山顶就可以看到极光了。这可是我替同事值了3天大夜班才换来的假期，你可要好好陪我啊。喂？什么？我这就过来。诺诺被绑架了，你自己去看极光，等我救了诺诺再来找你。简诺是傅令生从小一起长大的青梅竹马，因为身体不好，一直在国外疗养，1周前才刚回国。乔之雪，当初我娶你是因为你善解人意、乖巧懂事，在这种时候，你还要乱吃醋，阻止我去救人吗？我是想让你把登山杖带上，天黑了，下山注意安全。等我回来。那时的你说要和我手牵手。2天了，傅令生不仅没回来，连个消息都没给我发过。令生哥哥陪简小诺看极光了。果然，在令生哥哥心中，简小诺永远是价值连城的。你就仗着傅哥宠你，连绑架这种谎都敢说啊？虽然绑架是假的，但诺诺抑郁症发作，不比绑架凶险吗？要我说，傅哥当初就该跟诺诺结婚，说不准诺诺的抑郁症早就被照顾好了。不就是极光吗？我自己一个人看也行。快看，极光出来了！哎，真的是！快拿手机！地震了！山体滑坡，快跑，快跑！快！令生哥哥，你真好，你明知道我骗了你，还愿意留下来照顾我。你下次不要这么做。帮我看见师姐发消息，我腾不出手。好。地震了，我被压在石头底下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垃圾短信。乔之雪，你想骗我回去，也不该撒这种一戳就破的谎。我还要陪诺诺几天，你忙够了自己回来。傅令生，我后悔了。如果我能活着，我再也不要喜欢你。你醒了。我是你的主治医生，我叫傅云。你已经昏迷5天了，能在山体滑坡中幸存下来，已经是万幸了。现在好好休养，把身子养好了再出院。谢谢医生。嗯。哦，
对了，可以帮我买个手机办张卡吗？我想给家人报个平安。好。给。谢谢傅医生。我一会儿把钱给你。加我微信，把钱转给我吧。转过去了。傅医生，这几天辛苦你了。不用客气，那我就先不打扰你了。看来你真的不记得我了。许许，新闻上说银川发生地震了，你没事吧？许许，你别吓妈妈，快回个电话。乔医生，你是不是在银川看极光？你没事吧？同事们都很担心你。全世界都在担心我，只有傅令生毫不在意。乔之雪，3年了，你该为自己而活了。主席，麻烦你帮我找套房子，另外找个律师，拟一份离婚协议书。令山哥哥，帮我拍几张照吧。乔之雪之前总爱缠着我分享生活，怎么一条消息都没有？极光见过了吗？怎么不发照片给我看看？令生哥哥，你是在想嫂子吧？都怪我，要不是我不争气，抑郁症发作把你喊过来，嫂子也就不会生你气，一直不联系你了。人命关天的事情，他要是因为这个生气的话，那就气着好了，不提他了，我帮你拍照。来。主信帮我联系的新家，3天后才能搬过去，就用这最后3天时间，跟着住了3年的地方，好好告个别吧。虽然我跟傅令生的合约还剩1个月，先把离婚手续做好，省得耽误他另寻新欢。令山哥哥，乔之旭，我跟你发消息，你为什么不回？抱歉，我忘关飞行模式了。极光见过了吗？怎么不发照片给我看看？极光你不是看过了吗？还找我要照片干嘛？你什么意思？嫂子，都怪我太依赖令生哥哥了，他才会一个人把你留在异国他乡，是我破坏了你们的旅行，你别跟他生气，行吗？我向你道歉。明明是他做嫂子的不称职，你差点因为抑郁症自杀，他这几天连句慰问都没有。乔之旭，给诺诺道歉。他有病是他的事，我跟他又不熟，凭什么要道歉？我回去休息了，你们自便。看来嫂子还是没有原谅我。乔之旭怎么怪怪的？他从来不会这么跟我讲话。喂，兄弟啊，听说你旅游回来了，这么久不见，来酒吧喝一场。好。诺诺，我还有个酒局，先送你回家。这个地方不错啊。
哎，我听说你跟乔治许出去旅游的时候，丢下他去找简诺了，这事儿办的可不厚道啊。诺诺被绑架了，我怎么能不管？他那都是假的，就算是真的，有他父母，还有简家，那轮得到你管吗？我跟乔治许交代过了，他并不介意。他不介意，你就能丢下他去找简诺？是，乔治许这人呢，他脾气是好，虽然说他都不计较，但他要是真计较起来，你怕是怎么都挽回不了喽。他离不开我。前段时间他跟我说，等合约结束要跟我续约。那你呢？你想跟他续约吗？回来了。来吃饭。这几年他一直陪在我身边，续约也没什么不好的。只可惜啊，你这么想，人家可不一定喽。不可能，他不会因为我陪了诺诺几天就改变想法。旅游前我几乎天天跟诺诺在一起，也没见他有意见。你真以为你老婆没有心啊？还是觉得她的心是铜墙铁壁做的呀？啊？哎，生哥，别一个人喝闷酒了，过来一起玩游戏呗。什么游戏啊？大家都把手机拿出来，放在桌上，谁家老婆先打电话过来的，谁就可以先走，没打电话过来的都不准提前回家。有生哥在，还比什么？生哥肯定赢啊！哪次不是嫂子第一时间打过来的？那是。无聊，陪你们玩吧。哎，来了来了，生快见！我家宝宝今天真给力，今天让我把生哥都给赢了。兄弟们，那我就先走了，咱们明个见。哎，生哥，我们还有点急事儿，我们就先走了哈。要不是我在离婚冷静期，我也不会陪你到现在。啊，这游戏很无聊，下次别玩了。令生哥哥，我听说你还没有回去，就想着来看看你。我想来想去，觉得不应该因为我让你和嫂子之间有隔阂，你就当为了我回去哄哄嫂子吧。这个蛋糕是我特意为嫂子定制的，回去后好好跟嫂子赔罪。差笑四溢。乔治许最爱吃蛋糕了，这次确实是我不对，把他一个人扔在那半个月，我服软道个歉也没什么。诺诺，多谢。乔治许，你已经被救出来了，你现在在家，不在冰冷黑暗的石头底下。乔治许，你在干什么？收拾东西。这怎么回事？不小心划伤了。之前看你挺喜欢吃蛋糕的，回家的路上顺便给你带了一个。之前旅游的事情是我不对，我不该把你丢在酒店，半个月不闻不问。
对不起，我没胃口。乔之雪，这是我特意给你带回来的。谢谢。乔之雪，你别给脸不要脸啊！乔之雪，你别给脸不要脸啊！之雪，你明知道对芒果过敏，怎么还把那一整个芒果班戟都吃了？因为那是你第一次给我的甜品，我不能辜负你的期许。抱歉，我不知道你。没事，是我没有口福。嫂子，蛋糕合你的口味吗？是我专门给你定做的呢。令生哥哥也是，要不是我说过有负罪感，他死活不愿意把蛋糕带回去给你。嫂子，你就接受令生哥哥的道歉吧。原来这件是简诺找他道的。傅令生，你还有别的事吗？这还是他第一次连名带姓的喊我名字。我今天喝多了，人不舒服。你怎么没给我准备醒酒汤？旅游回来太累了，不想动。冰箱里有蜂蜜水，如果你实在不舒服的话，可以找些蜂蜜水喝。乔之曲，你是不是还在生气啊？我都给你道过歉了，你怎么还要？傅总，我不是那么不讲道理的人。你不是说简诺抑郁症发作，差点自杀了？人命关天的大事，我怎么会生气呢？你去哪儿？我最近睡眠不好，怕打扰你休息，准备去客房。也要跟我分房睡？也要跟我分房睡？你工作忙，睡眠很重要，分房对你我来说都好。乔之曲，我们是夫妻。我知道，马上就不是。我没那么多时间去猜女人的心思，你要是有气，就当面跟我说，不要无理取闹。好，随你便，别给我后悔。嫂子，令生哥哥也不是故意不回去陪你的，他那天为了哄我开心，给我拍了好多出片的照片。听说你们结婚3年，连婚纱照都没有，更别提合影了。令生哥哥真是太过分了，活该！乔之雪，你真是活该！早上好，没有吵醒你吧？我想了想，还是得提醒你一下，地震之后你会有严重的创伤应激障碍，你要尽快找个心理医生看一看，避免情况加重。谢谢傅医生，我知道了。谁啊？一大早给你发消息。来了抢救的病人，回聊。好，那你先忙。他谁啊？一个朋友，我不打扰你吃饭了，你慢用。3年了，乔之许从未在吃饭的时候跟人聊过天，而且这还是他回来后第一次笑得这么开心。先生，您找什么？这里面的文件呢？哦，是您和夫人的协议书吧？夫人让我收起来了。什么协议书？不是结婚协议书吗？对啊，我在想什么？乔之许怎么可能跟我离婚呢？是结婚协议书还是离婚协议书来着？我也没认真看，难道是我记错了？你是说，自从地震之后，你一看到你的先生，就会不由自主的排斥他，会心生烦躁？我知道，我这个反应有问题。这没什么问题，或许你没有注意到，你在提起那场地震时，情绪波动并不大。
真正让你应激障碍的是你的先生，因为他在你心里很重要，所以才会成为你这场病的根源。你一看到他，就会想起那场地震，想起自己被埋在石头下面的那种无助与绝望。那我应该怎么做？平常心，直面那个根源，然后再找一个合适的时机，远离那个根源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我知道了，谢谢医生。看来离开傅令生之后，我的病就会好了。知许姐姐，这里可是心理治疗中心。知许姐姐，你难道也得了抑郁症吗？是被我传染了吗？是啊，我也想知道抑郁症是什么感觉，竟然能让别人的丈夫一次次抛下一切来陪。乔知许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地震后导致的创伤应激综合症。姐姐，你的诊疗单可要收好了，不然医生怎么开药啊？怎么，我说的不对吗？他都生病了，我还是不跟他计较啊。乔知许，我也要回家，一起吧。刚好我这里也没什么事了，我就不麻烦令生哥哥了，你们就一起回去吧，我自己打车回去就行。诺诺，你从来没自己打过车，跟我们一起回去。不用了，我得回医院值班，不顺路。你送简小姐回去吧。乔知许，明天一起吃午饭。令生哥哥怎么对乔知许这么凶？乔知许，你不过是个趁虚而入的小偷，休想抢走我的令生哥哥。诺诺，我送你回家。好。知许啊，你是我们金大附一心外科的人才，确定要转院到银川吗？确定。只有这样，才能彻底跟傅令生告别。为什么不接电话？有什么急事吗？刚做了一台手术，没带手机。昨天跟你说过，一起吃饭。我以为你会陪简小姐一起吃。我跟你说过无数次了，我跟诺诺只是从小玩到大的好朋友。乔知许，你能不能不要乱吃飞醋？抱歉，你已经不是第一次放我鸽子了。我已经吃完了，你自己去吃吧。你陪我一起去。我现在在上班，不能擅离职守。你，诺诺，你别哭啊，有什么事慢慢说。林生，我的腿好痛。谁叫你下楼不注意？还有，我这几天很忙，给你请了护工，有事给厂长打电话，别来烦我。我还以为傅令生对什么都毫不在意，心如坚冰，原来只要事关紧要，坚冰都会融化。诺诺哥哥出车祸被送到金大附一了，你能帮忙安排一下吗？你吃什么药啊？一次吃这么多？倒时差的药。社区里帕鲁西汀，这就药是倒时差的吗？别人在哪？带我过去吧。令生哥哥，不是我不相信知许姐姐，只是这么高难度的手术，6个小时了，她真的可以吗？我们要不换个医生吧？能进京大附一心外科的医生，医术都是顶尖的，更何况乔知许还是梁院长的得意门生，就你哥哥绰绰有余，所以你别担心那么多。就算知许姐姐的医术没问题，可是我怕她因为我们2个的事情吃醋，万一迁怒到哥哥身上，万一……简诺，乔知许不是这种人，
令生哥哥怎么这么为乔治许说话？难道他喜欢上乔治许了？令生哥哥，你别怪我说话难听，我就这么一个哥哥，他现在正是生死关头，我不能不管他呀。知许姐姐现在都累到要去看心理医生了，她怎么还可以救人呢？我让你闭嘴！乔知许是我的妻子，你侮辱她就是在侮辱我。你再这么说下去，你就出去。我记得乔知许以前也睡眠不好，可她从没严重到去看心理医生。这药是治疗创伤后应激刺激的，乔知许瞒了我什么？审讯什么来着？被诺诺一打岔，我把药名给忘了。出来了！手术很成功，不过病人还没有完全脱离生命危险，手术后还有一些可能出现的并发症，后续观察需要转到 ICU。家属签个字。不行，我害怕。令生哥哥，你帮我签吧。傅令生，我们谈谈吧。是时候成全他们这对有情人，跟傅令生提离婚不续约的事了。令生哥哥，我哥刚出手术室，还需要人照顾他，你陪我一起吧。改天再谈吧。改天？那就没有时间了。怎么没时间？我们天天都在家。我明天就要。令生哥哥，我哥哥现在没人照顾，万一他出现什么并发症怎么办？我们去看一下吧。走吧。傅律师，明天我就要离开你了。喂，旭旭，搬家的车一会儿就好，你东西收拾好了没？收拾的差不多了。啊，你的声音怎么听起来这么累啊？昨天晚上又熬夜做手术啊？今天要不要休息一下，明天再走？不了，转院令都下来了，下午还赶着去银川的医院报到呢。那行，那等一会儿车到了，我给你发消息啊。好。律生，我们商量一下呗，今天我们一起睡主卧好不好？我怕黑，一个人睡不着。随便你，让一让，别打扰我工作。你怎么又喝这么多酒？衣服给我，你先坐一会儿。醒酒汤我已经烧好了，我去给你拿。难道像我这般爱你，就该学会放弃，让自己卑微到无力？令生，今天是我们结婚1周年纪念日，这些全部都是我亲手准备的，怎么样？好看吗？无聊，以后别做这种事情了，把它给清了。本来这是契约婚姻，我却一直自欺欺人，做着正常夫妻的美梦。现在梦该醒了。令生哥哥，哥哥醒了。患者情况怎么样？乔知许呢？曹医生转院了，以后这个患者就由我来负责。什么？什么转院了？他什么时候转院的？转哪去了？谁允许的？先生，你这是干嘛？令生哥哥，你别着急，说不定知许姐姐只是转院学习去了。京市最好的医院就是京大附医，她怎么可能舍得走呢？令生哥哥，令生哥哥！诺诺，告诉哥哥，你怎么了？
哥哥，你说，林生哥哥是不是爱上乔之许？乔医生是傅林生的老婆，傅林生爱她，很正常。哥，你怎么能帮乔之许说话呢？当年要不是他横插一脚，傅家少奶奶的位置应该是我才对。没想到收完我的东西，这个房子会空了这么多。收到了。傅林生，再见了。乔之许，乔之许，傅总，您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不用去公司吗？家里怎么少了这么多东西？放在上面的花瓶呢？夫人带走了。那夫人呢？我看见夫人拿着行李上了一辆车，我本来想问的，但车一下就开走了。乔之许，你长能耐了，竟然敢离家出走！难道？乔之许走了，协议书还没到期，他凭什么走？还把手机扔掉了，闹脾气也该有个限度，就不怕我不跟他续约了吗？他要跟我离婚，离家出走，还故意拿结婚协议书放在我面前看。乔之许，你是逼着我跟你续约吗？我最讨厌被人威胁了。乔之许，你的算盘怕是要落空了。傅总，那我们还要叫人去找夫人吗？不找了，我才不惯着他那臭脾气呢。要续约的人是他，我等着他回来求我的那一天。是。许许 ，surprise， 竹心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帮你搬家呀。哦，对了，我还给你带来了一个苦力。傅云 ，Hello， 啊，你们认识啊？不是吧，许许，傅允是我们高中一个班的呀，你不知道啊？也是啊，你高中的时候满心满眼的都是傅林生，能注意到其他男生那就怪了。竹心，你以后别跟我提傅林生了。他和傅林生吵架了。啊，别，对不起啊，我去帮你收拾东西啊。哎，这个行李箱放哪儿啊？那个，看过医生吗？找了专家给我开了药，效果很好。如果还是做噩梦的话，记得定期去复诊，还是得根治才行。好。自从下决心离开傅林生后，就再也没做过噩梦了。果然，傅林生才是我痛苦的根源。离开他，一切都会变得更好吧。宝宝，我把红酒给你放厨房啦。我来吧。林生，你能帮我把这个花瓶放上去吗？够不着不会搬个椅子啊？你怎么了？用看怪物的眼神看着我。我们家许许啊，碰到的渣男太多了，见到你这样的好男人太稀奇了。哎，我看你们俩男帅女美站在一起挺搭配的，要不要考虑谈个恋爱？竹心，你别胡说，我刚离完婚，别下点鸳鸯谱。他离婚了，那是不是意味着
我有机会了。乔治雪，我喜欢你，我想跟你一起报考医科大学。傅医生，主任吗？我来帮你。许许，我终于等到你放弃傅林生的这一天了。我的日记本呢？不会忘在傅家了吧？许许，班长刚刚发消息说，让我们下周去参加高中同学聚会。哎呀，不去。班长说，如果不去的话，下半辈子霉运缠身，事业受阻，妻离子散。他怎么还是这么神神叨叨的？这也太恶毒了吧！谁知道呢？可能那家餐馆是他新开的，他想跟我们炫耀吧。许许，你不想去参加同学聚会，不会是因为傅令生吧？要我说啊，他肯定是看到那个离婚协议了。以他的能力，想找到你肯定很容易，但是他却没这么做，这说明了什么？说明我在他心里根本不重要。哎 ，no， 这证明啊，你不够高调。俗话说得好嘛，气死前任最好的办法，那就是让他看到你离开他之后过得比他更好了。那这次的同学聚会就是一个很好的舞台。假夫妻算什么前任？怎么不算啊？你听我的就完了。我可是国际化妆比赛的冠军，这次同学聚会啊，我一定用出我的毕生所学，绝对让你惊艳全场。乔治雪，我拖鞋呢。我怎么忘了？乔治雪已经走了。吕生，饭做好了，有你最爱吃的粉蒸排骨。衣服不要随手乱放，我拿过去给你手洗了，再准备好你明天要穿的衣服。没有他，好像真的挺不习惯的。乔治雪，你还知道回来？乔治雪，你还知道回来？令生哥哥，怎么是你？为什么乔治许都走了，令生哥哥还想着他？我哥需要人陪夜，你能和我一起吗？我今天有点忙，让厂亮陪你吧。可是我的抑郁症随时都有可能复发，厂助理对我的病情又不太了解，我害怕。好，你等我洗个澡。好。是知许姐姐发的消息吗？不是。令生哥哥是想知许姐姐了吧？要不要让厂助理去查查知许姐姐转院去哪儿了？不用了，她迟早会回来。她除了我这儿，没地方可去。太好了，同学聚会，知许姐姐应该也会去，到时候令生哥哥就能见到知许姐姐了。我咱俩没见了。知许姐姐用离家出走逼你低头，是她不对，但我有办法让她乖乖认错，回到你身边。什么办法？完美，你真是我从业史上最好看的作品。就是你这么多年一心扑在傅令生身上，没给自己置办几件像样的衣服。我该怎么给你搭才好呢？随便搭吧。那怎么能行？你等着，我现在就去给你买。傅同学，你来这么早啊？我们还没收拾好呢。没关系，慢慢来，我在车里等你们。
对了，我逛街的时候看到这套衣服很适合旭旭，就买下来了。哇塞，这衣服太绝了！你真是帮了大忙了。先别忙着打招呼，打扮好了再见人。来，这辈子都不可能完成的了。旭旭，祝你幸福。只是记忆太过锋利，爱过的痕迹终究还是抹不去。